老铁们，现在带你们看看这节大臂是如何组装在大吊车上面的。由于场地的特殊性，这台运输车将吊头直接倒着进入下面的机位平台。由于自己的动力不足，加上土质松软，所以我们还是需要一台装载机来牵引它。等它进入吊装平台后，我们将用2台吊车把它吊起。今天我们选用的都是我们中国自主品牌的吊车，一台徐工重型生产的80吨 L5 型号和一台3180吨 L5 型号，它们都是这个段位的精品车型，为国产点赞。大臂吊起后，这台运输车圆满完成了这次任务。我们将大臂落下，安装臂架上面的其他辅助组件。现在安装的是主卷阳钢丝绳走位的滑轮，接下来再将风速仪安装在臂头的最顶端，这样测出来的风速才最准确。接下来我们到后面把拉板组放下来，并会准备连接在立柱上面。看一下我们工人都是力量型的，年轻有活力。然后我们再将油管和线插头取下来，并做一下检查。再将液压销子擦拭干净，并涂抹上干净的黄油，这样可以保护销子不膨泡，也可以起到润滑的作用。接下来看我们的主角上场了，来吧，战士！